三、黄、冷。我是叔叔，我是亚美酱。今天教大家什么呢？哈撒嗨。通常啊，我们到泰国啊，就一定会逛 Seven Eleven。可是 Seven Eleven 呢，有时候会买东西买的很多，就会有很多袋子，有的状况会突发状况，我也不知道该怎么样应对。这个时候我就要请教我们的叔叔老师。如果今天我们去 Seven Eleven 买东西，你也知道那个小七店员总是很热心、很贴心的，会给你一堆袋子、一堆袋子。这个时候我们就是你知道要注重环保一点，袋子我们可以重复使用嘛，对不对？因为太多真的太多了。那如果我要跟店员说不要袋子，我要怎么说比较好呢？嗯，袋子呢就是囤，那不要就是卖凹，可以把它连在一起，卖凹囤卡，卖凹囤卡这样子。那就是通常以我的经验来看，就是他们不会问你要不要袋子，他们就是直接把袋子起来要装，所以在装之前就要说卖凹囤卡。哦，好厉害，好厉害。好的，那还有一点就是，像我本人就是比较好买的，像我在喝饮料的时候，我不需要吸管，有的我不需要吸管，那我要怎么样跟他说？因为他也会准备吸管给你，那这个时候我就说，哦，我不要吸管，要怎么讲呢？吸管叫做老，那一样可以用我们刚刚的麦凹，就是麦凹老卡，麦凹老卡。所以咯，也就是当你买了饮料不要吸管的时候，正当店员要拿吸管给你的时候，你就要麦凹老卡。好棒好棒。好的，那再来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大家都知道 Seven Eleven 早餐非常好吃，对不对？尤其是那个三明治，哦，压的三明治要热嘛，对不对？要热压三明治，那个热要怎么说呢？温温。哦，那如果说要微波我的那个微波的便当盒，微波要怎么说？微波就是直接用英文的单字 wave 就可以了。wave 就可以了。那帮我热一下。ช่วยอุ่นให้หน่อยค่ะ那帮我微波一下ช่วยเวฟให้หน่อยค่ะ哦那如果说店员今天可能问我们说哎要微波吗那他们会怎么说呢他们会问你อุ่นไหมคะอุ่นไหมคะ或者是เวฟไหมคะเวฟไหมคะ哦เวฟไหมคะอุ่นไหมคะ这样子哦好复杂哦好的那所以今天你听到店员说อุ่นไหมคะอุ่นไหมคะ就是凹卡也可以吗也可以对那如果我讲一样凹就是要要卖凹就是不要的意思哦原来如此好的那再来就是还有一个就是哦像可能在泰国大家的习惯就是会给你冰水那可能有时候我就会不想要喝冰水那我就要说不冰的水在哪里就是拿美颜有中奶卡那美颜有冬奶咖这样子那如果他说有冬呢有冬呢就跟着去因为 Seven 也没有很大所以他会告诉你说有康奈就是在里面或者是有房龙就是在那一边那你就跟着他去冰水是怎么通常都是没有说很冰我们都叫凉比较凉的水就是南烟南烟对哦那有冬奶是什么在哪里在哪里哦好的那就是我们再说一次如果你要找不冰的水你要怎么说呢南美烟有冬奶咖嗨南美烟有冬奶咖 OK 学起来了吗再来最后一个就是像我们啊每次就是你知道 Big C 没有办法买或者是卖场也没办法不是有时候 Big C 我们就是没办法逛就是太远了那我们只好找你知道饭店附近的 Seven Eleven 去扫货如果今天哇芭乐干芒果干好好吃哦那怎么办只有两包哎那我还想要问店员还有吗要怎么问很简单杨米麦卡那我就是必须要先拿我这个假装这个是芒果干对你可以说安妮就是这个杨米麦卡还有吗 OK 安妮杨米麦卡你养米买卡就这个还有吗对那如果好都没了我今天要讲说请问一下水还有吗请问一下其实可以不用说你就是去柜台你可以叫他农农拿米买卡 OK 农农就是指店员的弟弟或妹妹之类的妹妹然后囊就是水
然后米麦卡就还有吗？所以我们这个水可以换任何我们要的那个东西，对，可以换成东西。对，当然你不要看到店员年纪比较长的时候还去叫他浓浓，你就会被冷妹板冷妹板这样子，就是被翻白眼。这个时候呢，你可以叫他 P P P， 男生女生都可以都可以用。P 卡 ，P 卡也可以。那如果有时候真的长得比较操劳的，那怎么办？你可以直接用坤来代替。坤就代替，我觉得用坤比较简单。坤卡也可以。男生的话就是坤 club。对，男生短音，女生再长一点点这样。是。哇，今天我学到五种，觉得在 Seven Eleven 比较常遇到的方法。那我也希望大家就可以跟我们一样，就是往更环保的路上去走，为我们爱地球这一块哈，就是多尽一份小小的心力。好的，那现在呢，我们要来重复复习一下咯。第一个就是不要袋子，ไม่เอาถุงค่ะ。不要吸管，ไม่เอาหลอดค่ะ。要微波。请帮我微波。微波ให้หน่อยค่ะ。请帮我温热一下。อุ่นให้หน่อยค่ะ。好。不冰的水在哪？น้ำไม่เย็นอยู่ตรงไหนคะ？请问这个东西还有吗？อันนี้ยังมีไหมคะ？这样记起来了吗？如果记不起来没有关系哦，我们就 repeat 再看一次喽。好的，那我们今天的趴撒台就到这里为止了，拜拜，拜拜，下次见。想要知道更多泰文如何使用，请记得订阅亚美讲频道哦。想要练泰撒金，想要订阅叔叔 channel 的呢？拜拜，สวัสดีค่ะ。